第158集。很快，毕泰坐着马车，带着文武百官一行人来到望亭坊。经过一天，原本的小山坡此时已经隐隐有了方士的样子，不由让百官惊讶。哎呀，这里变化这么快啊！老夫记得此处前不久还是小土坡呀。李建成、李二、李元吉三人同样看得吃惊。昨天他们来时，这里还很荒凉，最多能看到几座建好的简易木屋而已。可现在一看，一个个打下的房屋地基，鳞次栉比地排在他们面前，甚至连道路都被翻修过一遍，不复上一次的崎岖难行。而此时，经过提前通知的马周，带着十余个以方正为首的孩童站在小山坡的半山腰，看到文武百官联袂而来，在李泰坐着的马车率领下即将上来，赶忙迎了上去，作揖到底，大声道：臣望亭坊方正马周拜见陛下，见过诸位上官。以方正为首的十余个孩童们学着马周的模样，毕恭毕敬地作揖到底，嗓音稚嫩，异口同声道：臣等拜见陛下，见过诸位上官。李泰撩起车帘，嬉笑地看着他们，抬起肉乎的小手，奶声奶气道：都起来吧。马周，你知道今日前来是干什么吗？马周直起身子，重重地点了点头，知晓望亭坊能不能开书院，就看今日方正他们了。摊开手掌，侧起身子道：陛下请，诸位上官请。李泰笑着从马车上走下，背着小手沿着路朝小山坡最上面的木屋中走去，而跟在他身后的裴寂等官员神色淡然，跟在李泰身后，自始至终都看也没看恭敬的马周，好似在他们眼里马周就不存在一样。唯有房玄龄、杜如晦、长孙无忌他们从马周身边走过时，对他微微颔首示意。马周将一切看在眼里，笑了笑，不以为恼，自己不过是一个方正而已，让官居一品的宰相们给面子，着实有点想太多了。等到所有人都上去后，马周方才带着人衔尾而行，忽然眼角余光瞥见在不远处还站着三个老头，其中一个老人他竟然还认识，讶然道：哎呀，可是孔永达夫子、柳辉柳夫子、范兴范夫子。孔永达板着脸带着其他两个老头走了过来，望着走在最前方的百官身影，沉声道：今天怎么这么大的阵仗，百官齐来，陛下也来了。本来昨日与柳辉范兴约定好今日要找这位马周谈一谈，却哪里想到刚来便看见元太子、秦王、齐王的马车以及身后跟着的百官，顿时啊困惑不已。马周叹了口气，摇头道：正如夫子所言，陛下也来了，说是为了望亭书院的事。听到这话，三位老夫子眼眸一亮，孔颖达兴奋道：百官要为天下读书人出头吗？马周眉头一皱，虽然知晓孔颖达这三位夫子前来十有七八同样是为了望亭书院的事而来，但听到孔颖达的话心里还是不舒服，脸上一冷道：夫子此话怎讲？孔颖达凝视着他道：陛下前刚独断，欲破万民之道，冒天下之大不韪而兴唐玄，百官因怒而鸣，为天下读书人出头，难道不是这个道理吗？在下看来却是未必。马周淡然地说了一句，随即摸了摸方正他们的脑袋，让他们先跟着百官去那座木屋之中，随即迎上三位夫子的目光，肃然道：在下看来陛下欲行唐选，
才是为了百姓。唐学之妙，可让万民皆读书，万民皆识字，才是盛世的根本。三个老夫子同时皱起眉头，范兴语气不耐烦道：你这是胡言乱语，若是按您所说，万民皆读书，那谁来种地啊？马周博士道：农者同样可读书。他们读书有什么用啊？刘辉冷笑道：哼，一辈子都陷在田里，就算他们会读书会识字，难道就不耕地了？有读书的闲工夫啊，为何不好好想想该怎么让耕地变得更省事？马周淡然一笑说道：刘夫子所言正是唐学之要，唐学之本就是为了教会万民如何提高生产力，即是在农耕之时变得更省时省力，而更能让地里出更多的粮食。难道柳夫子对唐学也有研究？柳辉脸色顿时难看了几分，直勾勾地盯视着马周，本来想讥讽他几句，却没想到马周竟用自己的话给顶了回来。孔颖达淡然道：我要说这些了，今日陛下与百官要做什么，我等可否也同去一观呢？马周想了想摇头道：陛下倒是没说此次不能有外人在场。那就是可以了。孔颖达重复确认了一遍，等马周点头以后，他便再不去理会他，带着柳辉、范兴二人大步朝着木屋的方向而去。马周看着浩浩汤汤的上山人影，不由深吸了口气，他隐隐感觉到这一次以孔颖达为首的三位父子上山恐怕是要平地生波澜了。而此时望亭方地势最高处，一座占地最大的木屋，内里空间宽敞，案牍蒲团笔墨纸砚一应俱全，一眼望去足足有上百个案牍。李泰走到授课案牍跟前，盘腿坐了上去，随即袖子一抖，握着一捧瓜子，一边嗑着瓜子一边偏头眨眼望着百官道：都随便坐。臣等遵旨。百官们站在门口纷纷作揖，随即才走了进来，随处落座。李建成、李二、李元吉三人坐在左侧的最前方，裴寂、陈树达、萧雨峰的疑似人则坐在右侧的最前方，中间左侧位置则是马周带着孩童们入座，而中间偏右边的位置则是一脸无语的裴律师、陈正德、封言道、萧瑞四人，以及四十余岁的国子监见证戚尚。看着坐在对面的方正等十几个孩童，裴律师、萧瑞四人一阵的翻白眼。此次前来望亭方的目的，他们被叫来的路上已经知晓，可是真的看到这些孩童时，四人感觉极为郁闷。干什么让我们四个人跟这些孩童比？我们可是国子监的监生啊，欺负流民之子传出去有点败坏名声。然而很快，当裴寂在四人耳畔低声说了一番话后，裴律师、萧瑞四人眼眸一亮，顿时搓手兴奋了起来。李泰玩味地看着他们，虽然没听到裴寂具体说了什么，但还是能猜出个大概，无非就是若是他们赢了，不仅不会败坏名声，反而会名声大噪，为阻止唐学兴起而立了大功。不过怕是你们不能如愿了。李泰嗑了一下瓜子，嗓音稚嫩道：咱们今天就考一考识字吧。识字这也太简单了。裴律师、方言道、陈正德、萧瑞四人顿时撇了撇嘴：我们好歹啊也是国子监的监生，而且啊都快到弱冠之年了，要是被识字难倒，传出去岂不是要被笑掉大牙？
裴寂听了也是有些吃惊，说道：陛下，这是否太简单了？简单？我看一点都不简单。李泰眨眼道：此次比的不是一般的识字，而是我出题，你们来写字。有难度吗？裴律师昂首道：哼，这有何难？其他三个人也跟着点头。李泰嬉笑道：既然如此的话，那咱们就开始吧。唐学也好，望庭书院也罢，都是我要兴办的，所以望庭坊的孩童们我来带着。马周，你先在一边歇着去。马周作揖道：臣遵旨。李泰看向裴寂他们，奶声奶气道：至于国子监这边，就由国子监监正负责吧。陛下，臣有一言。忽然国子监监正气上忽然开口道：陛下，国子监这边的监生，臣想另请一人代为负责。说着气上站起身，大步走到门口，神色肃然地对着站在门口的孔颖达作揖道：见过夫子，刚才在下所说的这番话，不知夫子意为如何？孔颖达点了点头。气上毕恭毕敬再次作揖，然后走到李泰面前沉声道：陛下，孔颖达夫子乃是臣的授业恩师，臣想请陛下能同意臣之恩师能代替臣来负责此事。可以。李泰眨了眨眼睛，然后看向孔颖达。这位主的名字他也听过，画像挂在凌烟阁，其本事绝对是个大才，而且他还是孔夫子的后人，无论是名望还是其他都非常人所能及。但是没想到他竟然会掺和到这件事，看来他好像也对唐学不满呢。在众人的注视下，孔颖达走入屋中，停在李泰面前，毕恭毕敬道：臣孔颖达拜见陛下。李泰笑着道：入座吧。诺。孔颖达直起身坐到气上刚才的位置。李泰扫视了文武百官一眼，嗓音稚嫩道：既然大家都已准备好了，那就开始吧。文武百官顿时竖起耳朵。裴律师、陈正德、风言道、萧瑞也不敢大意，正襟危坐凝视着李泰。在他们对面，方正等十余个孩童一脸紧张。李泰投给方正他们一个安心的眼神，然后笑吟吟道：咱们说第一题。天上有阴云，你能想到什么？哼，就这么简单？刚刚紧绷起来的裴律师等人顿时松了一口气，一股轻松之感浮上心头，还以为是什么难题，原来就这，这也太简单了。不只是裴律师他们，百官也是愣了一下，这是啥题？没有入国子监的四五岁孩童都会呀。然而孔颖达却皱起了眉，抬头凝视着李泰，这道题绝对没这么简单。本集播讲完毕，欢迎您继续收听。